在这个嘈杂的街道上，一辆救护车的出现吸引了人们的目光。街道上的人们更是低声耳语着。有人说，车内的一名男子睡过去了，被发现的时候已经不省人事。可是奇怪的是，为什么在车里睡个觉都会被送进医院抢救呢？难道说再也不能随便睡觉了吗？有些人不光在家里开空调，在家外也要开着空调。有些人甚至在停车等人时都不忘紧闭门窗，开着空调。还有人干脆开着空调，躺在车座椅上，若无其事地睡起了大觉，以此享受着凉爽带来的舒适感。可是您知道吗？紧闭门窗，开着空调睡觉，这种做法是相当危险的。有媒体报道说，在某家汽车修理店里，一辆白色轿车的驾驶室和副驾驶室的座位调得很低，而驾驶位和副驾驶位上的2名男子昏迷不醒，亲人发现后被紧急送往医院。而当他醒来的时候，这才知道自己已经进了医院。某工厂的司机和打字员在一辆面包车内休息，该车开了空调停在了车库内，在傍晚5点多的时候被人发现，而此时2个人已经神志不清，口吐白沫。经过抢救，17天后2人才脱离危险。人们不禁要问，到底是什么原因让许多人都躺进了医院呢？经过详细的了解，人们发现，在这些案例中，他们唯一一个相同的特点都是在车内开着空调睡觉，并且全部都是由于一氧化碳中毒引发生命威胁。开着空调睡觉真有那么危险吗？在公路上，在街道上，在空旷的田野上，我们经常开着车，车里开着空调行驶很长时间，也不会发生这种中毒危险呢？今天节目中的几个实验将会为我们揭开谜底。实验1，当汽车门窗紧闭，在室外的环境下打开空调，让汽车保持怠速的状态下进行检测。首先，我们把车开到了北京市朝阳区公安消防支队九仙桥中队，再用专用的有毒气体检测仪进行有毒气体检测。刚开始它的浓度是0，可以看一下。然后现在放在空调这儿检测一下。车已经在室外停靠了15分钟，开了15分钟空调，然后一氧化碳浓度一直是0，没有任何增长的迹象。当我们在开了空调的汽车内检测15分钟时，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不过，这并不代表100%没有危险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有所警惕。实验2，当汽车门窗紧闭，在车库的环境下打开空调，让汽车保持怠速的状态下进行检测。下面咱把车开到车库一个密闭空间内，空调开成外循环，在车内进行一下车内空气检测。此时时间已经过去了5分钟，邢队长手中的有毒测试仪也有了微妙的反应。现在5分钟，然后一氧化碳的浓度是12%。很多人在车里开着空调睡觉后死亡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一氧化碳中毒。那么，为什么在车库里开着空调睡觉会这么危险呢？其实原因很简单。当车库的门关紧以后，整个车库就形成了一个密闭的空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汽车怠速时消耗掉的氧气就会越来越多，而这时车库里的氧气就变得越来越少，汽油也就会出现不完全燃烧的状态。在不完全燃烧下产生的一氧化碳浓度比其他转速时要高得多，空调一开，这些气体就会被吸进一部分。而且在封闭的环境下，汽车释放的废气，尤其是一氧化碳，会从车尾到车头充斥在整个车周围，最后慢慢地被空调吸进车内。人吸进过多的一氧化碳后，就会出现中毒，甚至死亡。所以在密闭的空间内开着空调在车里睡觉是相当危险的。这时也许有人会问了，为什么车内有一氧化碳，我们却依然感觉不到它的危险呢？
因为一氧化碳它是无色、无味、无臭的，啊，你这吸了之后，你跟空气一样感觉，你感觉不到。但是把它吸到人体内之后，它与血红蛋白的结合是氧的200到300倍，在不知不觉当中就让你大脑缺氧，然后产生一种中毒的症状。所以说，在刚开始你吸到一氧化碳的时候，你不会发觉，等到你发觉的时候，你会有轻度中毒。轻度中毒，你症状就是呕吐、恶心。在时间长了之后，你会感觉到四肢酸软、麻木，然后你可能还会抽搐。再过段时间，因为这个时候你可能还不知道原因，在这种环境待一段时间，你可能就会窒息、休克、死亡。您知道吗？一氧化碳中毒是含碳物质燃烧不完全时的产物，经过呼吸道吸入才会引起中毒。由于一氧化碳和血红蛋白的亲和力比氧气与血红蛋白的亲和力高200到300倍，所以一氧化碳极其容易与血红蛋白结合，形成碳氧血红蛋白，从而使血红蛋白丧失携氧的能力和作用，造成人体组织窒息。而一氧化碳对人体全身的组织细胞都有毒性作用，尤其是对人体大脑皮质的影响最为严重。冬天北方烧锅炉，屋里烧那种生炉子，如果就是空气不流通，屋里环境比较封闭的情况下，碳不完全燃烧，生成了一氧化碳。再就是像汽车，夏天咱现在夏天开空调的比较多，然后你如果在车库里一个密闭的空间内开空调，它就可能因为尾气排放或者是发动机不完全的工作，氧气量不够，会产生一氧化碳。然后人在这种车里长时间的进行逗留或者休息，也有可能产生一氧化碳中毒的这种现象。也许您觉得开着空调在车库里睡觉会很危险，但是如果是要开着空调同时也开着窗子透气，就会平安无事了吗？接下来就让我们继续往下看。实验3，当汽车开着窗透气，同时在车库的环境下打开空调，让汽车保持怠速的状态下进行检测。现在邢队长已经拿着有毒气体检测仪站在了车旁，刚拿出来不到5秒，邢队长手里的有毒气体仪就发生报警现象。现在在车库内的一氧化碳浓度45%。由于没有带防护措施，为了所有人的安全，我们终止了检测。不过经过这3项不同的实验检测，我们完全可以断定，停车开空调睡觉的确存在一定的危险程度。此外，一氧化碳的浓度高低直接影响到我们身体的健康。下面呢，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空气中一氧化碳的浓度，人体大致吸入多长时间会出现什么样的症状。健康成年人在8小时内可以承受的最大浓度为50 ppm。人体吸入200 ppm 2-3小时后会出现轻微的头痛、乏力；人体吸入400 ppm 1到2小时内前额痛，3小时后会威胁生命；人体吸入800 ppm 45分钟内会出现眼花、恶心、痉挛，2小时内失去知觉，2-3小时内死亡；人体吸入1600 ppm 20分钟内会出现头痛、眼花、恶心，1小时内死亡；人体吸入3200 ppm 5到10分钟内会出现头痛、眼花、恶心，25到30分钟内死亡；人体吸入6400 ppm 1到2分钟内会出现头痛、眼花、恶心，10到15分钟内死亡；人体吸入12800 ppm 1到3分钟内死亡。由于发动机运转会消耗大量的氧气，当车处于密闭空间时，氧气会越来越不足。发动机氧气不足时，就会排放更多的一氧化碳。3元催化器就无法起到正常净化一氧化碳的效果。当密闭空间里的氧气全部消耗完时，就会充满一氧化碳等有毒气体。时间长了，车里的人会必死无疑。室外空气量比较足氧气量比较大，而且空气比较流通，
发动机它这么工作，可能产生的一氧化碳比较少，而且产生了之后尾气它能及时被大自然的这种空气流通给分解掉了。而如果是在像车库这种密闭空间，它一边发动机工作，大量的氧气被消耗，氧气量肯定会下降，然后它产生的二氧化碳相对会增多，而且排放在这个车库这个空间内，它也散不出去，所以说它可能会一是开着这种外循环，它可能会吸进来；二是可能是车密封性不好啊，它也就给在这回流或者是通过缝隙进到车。如果您的汽车比较老旧，就算在室外的环境里，您也不要处于怠速的状态下开着空调休息，因为比较老旧的车排放水平较差，一氧化碳排放量也比较高，再加上汽车催化剂老化，这时候一氧化碳可能就是新车当中的几十倍甚至上百倍以上。而且很多老旧的车辆密封性也比较差了，即使您开着循环，有毒气体会从别的地方溜进来。总体来说，老旧车辆在室外时开空调怠速时风险也很大，在不通风的环境中更是绝对的危险。尽量就是把车开到一种外面就是通风处，如果嫌热的话，开到阴凉通风处，开着这种循环外循环，它可能就是因为外面的空气及时到车里面更新，它里面的保证有足够的氧气，然后也保证那个一氧化碳的量不会达到一定的浓度，保证自身的安全。